虽然他觉得以诺诺从小表现出来的大大咧咧和没心没肺，可能压根儿就不会伤心，不过他还是要以防万一的跟赤宝贝说一下。赤宝贝皱起了眉头，脸上表现得不耐烦，被说教的样子，嘴上却是让步道：“我知道了，等他大一点了，我就不说了。女人，你这么聒噪，隔壁老王知道吗？”笨还不让人说，不说也笨。后面的话他完全是自言自语的碎碎念。池恩恩当作没听到，莞尔一笑，拉着他的手往办公室走去。琉球岛现在正是黄昏，总统套房的大床上，睡梦中的人像是做了噩梦似的，不停地摇晃着头，额头上全是细密的汗水。不，不是我，不要过来，不，和我没有关系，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别过来，别过来，不要靠近我，不要。不知道梦到了什么，极度不安，甚至是把手伸出了被子挥舞了一下，像是要拍散什么似的，大叫了一声，不要啊。床上的人睁开眼睛的同时，猛地从床上坐了起来，骤然从噩梦中惊醒的感觉比什么都难受，特别又是在醒的时候这么猛烈地坐起来，就更加的难受了。厉启云的脑颅里仿佛有一千只蚊子在嗡嗡地叫个不停，脑子里的末梢神经被扯动得震颤了，痛起来。他弯下腰，用手捂住了脸，慢慢等着一阵要命的感觉过去。他身上穿的丝绸睡衣已经被汗水打湿了，之前噩梦里的画面还历历在目，就好像那不是一个梦，是他真实经历的场景一般。他用力地闭上了眼睛，把头埋在被子上。不可能是真的，那就是一个梦，只是一个梦而已。他在心里说服自己只是一个梦，可是血淋淋的画面却是不停地出现在他的脑海中，无论他怎么做，那个画面都挥之不去。厉启云呼吸急促起来，就在这个时候，他放在一旁的手机响了。他抬起头，伸手拿过了床边的手机，点开新收的消息，看了一眼。忽然，他的瞳孔缩成了针尖麦芒。发给他的手机短信简洁明了，只有简简单单的一句话，却如同一把刀狠狠地插进了他的心脏。我已经查到证据了。就这么一句，甚至连署名都没有的署名，他却知道是谁发给他的消息。池恩恩，这是他私下用的手机号，一般人不知道。他唯一用过一次这个号码，就是用这个号码给池恩恩发过一次短信，告诉他既然已经和厉北爵分手了，就不要再纠缠北爵了。那个时候他没有想到有一天池恩恩会主动给他发消息到这个号码上来，因为那个时候池恩恩并没有回过他的消息，他也不确定池恩恩有没有看到那一条短信，知不知道那条短信是谁发的。现在看来，池恩恩看到了，并且知道是他发的。厉启云的美目盯着手机，把短信往下滑了一下。池恩恩发给他的短信上，除了那一句简短的话之外，还有一张照片。照片上是一个头发花白的老年人，背景应该是在医院里。那老人眼睛都哭得红肿了，整个人瘫软在地上，痛哭流涕。任谁都能够感受到照片里的人的伤心和绝望。明明只是一张简单的照片，可是照片里散发出来的浓浓的绝望却是让人压抑极了。厉启云盯着那一张照片，漂亮英气的下颌线条绷得紧紧的。他想要让自己移开目光，不要在意，可是做不到。他的视线就像是被钉在了上面一样，无论他怎么做都没有办法从那一张照片上移开。胸口更像是被一块大石头压住了似的，呼吸都变得困难起来。忽然手机震动了起来，这一次不是有短信发过来，而是厉南天的电话打了过来。
厉启云短暂地犹豫了一下，把手机放在了耳边，红唇轻启。喂？手机那头传来沙沙的电流声，每一声都敲击在他的心脏上。他情不自禁地握紧了手机，心跳漏了两拍。喂，爸。厉启云第一次这么沉不住气，再叫了一声。这一次，手机那头的人总算是开口了。你现在在哪儿？是厉南天的声音。厉启云不知道他问这个干什么，还是说，我在琉球。你打算什么时候回来？厉启云奇怪地皱起了眉头，问他，发生什么事情了吗？爸，他怎么突然关心起来，他什么时候回来了？手机那头的人又沉默了许久，才缓缓地开口，声音里透出了浓浓的疲倦。你知不知道莱恩这次的事情？莱恩这次的事儿？厉启云心口如同被大摆锤重重地锤了一下，屏住了呼吸的同时装作不知情地说，莱恩什么事儿？你不知道？厉启云回答得很快。我不知道呀，我还在琉球度假，去哪知道莱恩的事儿啊？爸，莱恩怎么了？那头又是一阵令人窒息的沉默，沉默的每一秒对他内心都是一场折磨。终于在他快要沉不住气主动解释的时候，那头的人总算是开口了。启云，你到底还要让我多失望才算完呢？你到底还要让我多失望才算完？简单的一句话，仿佛一记狠狠的耳光甩在了他的脸上。厉启云艰难地咬牙说，我不知道你是什么意思，我又做什么了？你说呢？你做了什么你自己不清楚吗？你说你不知道莱恩的事儿，你真的不知道？以你对北爵的关心，莱恩出了这么大的事故，你会不知道？可是你刚才跟我说什么？你在度假，所以你不知道？你这话跟三岁的小孩子说都还不会相信，你还拿出来跟我说？他如果大大方方地承认说知道，他也许还不会那么失望。厉启云下意识地撇清了关系，才是承认了自己和这件事情有关系。我把你妈妈给你留的结婚的珠宝让人拿给了你，就是想让你清醒一点，不要再执着下去了。结果呢？你还是执迷不悟，甚至比之前还要疯狂。启云，你自己想想你做了什么？你做这些之前就没有想过会发生意外，还是说你一开始就想过可能会发生意外，但是你压根就不在乎，你巴不得发生意外好把事情闹得更大一些？